宋老師的攤位在花鳥市場的深處，乍一看不起眼，但每件東西都內有乾坤。從小區垃圾堆裡撿回來的琴盒，加上木頭釘成的支架，就成了既能防止散架生鏽的收納盒，又能放東西的桌子，一舉兩得。用木板一塊塊組合成的可折疊式櫃台，也暗藏了很多小機關。這個也可以打開的。多餘的櫃門荷葉變成情侶款手機支架。橘子2節，我老妞一個，我一個，還可以掛到皮包上。这样子挂起，我回来又不想动着了，就这样泡一下子嘛，打哈儿算盘的嘛。只是，一旦進入民間設計的世界，就進入了無名的國度。儘管制作時經歷了與專業設計師一樣的創造性勞動，但宋老師從未想過為自己做的東西命名，也不在意署名。跟他聊，費了非常多的口舌，歡迎他可以跟我們一起來，做這個展覽啊，他還是很不理解。就是很簡單的東西，就不是很神秘的東西，是不是嘛？盡量的腦殼多想一下，該啷做哪是吧？根本沒得意思。我特別理解他的不理解，就他可能覺得好的設計是一些更 fancy 的設計。但可能在我們眼裡，因為我們天天看到的設計種類很多，像他這種用巧思、用自己的雙手創造出來的東西，就感覺特別的稀有。就是他把這種無用的東西又變成有用的東西，這種精神